触摸一块石头，与50万年前的远古先民不期而遇。凝望一件青铜器，打开对一座3000年古城的无尽遐想。探秘地下水关，梦回巍峨的金中都，对他说一声870岁快乐。行走一座城垣，见证那座睥睨天下的宏伟大都。穿越时光之轴，跨越600年的历史之城，叠影在永恒的瞬间。同一个世界，同一个梦想，到一起向未来。北京成为世界上首座双奥之城。这里是北京，这里有傲立山巅的中华之脊，这里有跨越山河的文化之根，这里有沟通南北的民族血脉，这里有纵横古今的壮阔乐章。这里是北京，听以青春之我创建青春，马列的火种在这里播撒。听抗战的枪声在这里打响。听伟大的新中国在这里宣告。这里是北京，我爱胡同小院，青砖灰瓦门楼窗花间的悠然自得。我爱百年老号，历代传承切磋琢磨的精工绝艺。我爱会馆戏楼绕梁三日朱壁交辉的京腔京韵。我爱城市更新古韵荡漾的老城新貌。这里是北京，从镇馆之宝到百姓珍藏看不够的古都，从塔下书斋到城市书房品不尽的书香，从西皮二黄到世界巡演永不落幕的大戏，从创意市集到文创园区，流光溢彩的都会。这里是北京，一声淳朴的您好是问候，更是古城的尊人重礼。一句真挚的劳驾是礼数，更是北京的敬道善意。京华烟云，古都文化时空流转，国风古韵，千年情谊，百代相传。